看看新闻网。大家还记得曾经那个清纯羞涩的某女郎周冬雨吗？和一众某女郎一样，小冬雨呢也终将长大。在电影《宫锁沉香》的媒体见面会上，周冬雨随编剧于正以及各位主演一同亮相了。没有了老谋子的提携，还有和杨幂等等前辈同台 PK， 小妮子的演艺道路不知道要如何打开新的局面呢？郭真曾经您在电视剧里取得什么样成绩？我相信《宫锁沉香》在电影里也会取得什么样成绩。发布会上，编剧于正一上台就对自己参与制作的第一部电影充满信心。《宫锁沉香》又名电影版宫，是著名编剧于正继《宫锁心玉》《宫锁珠帘》清宫剧系列的又一部作品。电影版宫以宫廷斗争、虐恋爱情为主题，讲述了周冬雨饰演的宫女沉香单纯善良，却与十三阿哥以及同为宫女的琉璃一起在深宫里卷入了一场复杂的感情纠葛之中。此前由于电视剧版宫的火热，让杨幂一举成为内地当红的女演员，而这次周冬雨也是首度挑战古装戏，不过她丝毫不担心与杨幂的比较。其实一开始看剧本的时候，我就发现我们的宫是跟那个剧本完全不同的，然后它也是一个电影，所以我觉得应该不会有什么冲突。除了故事情节彻底颠覆，于正的大荧幕处女作也邀来了业内的黄金班底保驾护航。画皮青蛇的造型啊，色戒的美术，还有说北京遇上西雅图的剪辑师。这边周冬雨的新作即将问世，而就在上月，他的伯乐张艺谋也签约了新东家。不过周冬雨似乎也与另一位某女郎倪妮一样，并不打算追随张艺谋，而是自立门户。师徒二人似乎缘分已尽，也就剩下发发短信了。我有在网上看到，然后就立刻发短信给导演，他不会发短信，他会看我的经纪约完全没有问题，然后现在是一个很好的姐姐在给我娱乐，然后在帮我就是处理一些事情。娱乐新天地上海报道。